为了因应民进党 ECFA 反 ECFA 大游行，行政院呢今天同步在北中南五县市举行 ECFA 地方说明会。总统马英九南下高雄时，则是强调签署 ECFA 绝对不会变成一中市场，也不会回避监督，呼吁绿营与其反对，不如理性监督。马总统也将在29号召开中外记者会，要来说明后 ECFA 的财经战略布局。民进党626反 ECFA 大游行，行政院也在同一天在北中南同步展开 ECFA 地方座谈会。马总统在高雄亲自向外界说明，强调签署 ECFA 绝对不会变成一中市场。6月29号第五次江城会时签署，7月1号送行政院会通过后，就送入立法院审议，不会回避监督。绿营与其反对，不如理性监督。我们现在开放的，是基本上台湾有竞争力的项目，或者台湾根本不生产的项目，对台湾的影响并不是很大。马总统在南台湾开讲，行政院政务委员尹启明则在台北县中和，要用人民听得懂的语言解释 ECFA， 为 ECFA 的内容做辩护。早期都好收获就是讲，要先来降关税的项目叫做早期收获了。所以 ECFA 的本文干了这几项啦，就是只有这样，本文就只有这样。哪里有什么一国两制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政治的东西都没有。台下的民众听得专心，但反应却不一。听得懂吗？很清楚啊。你敢知影第一个甲恁讲的什么？你啊，我反正就是要叫人签滴滴错啊，就对啦啊，我有免讲。ECFA 牵动新一波蓝绿风暴，马总统不止亲自解说 ECFA， 更将在29号举行记者会，亲上火线说明后 ECFA 的财经战略布局，如何利用 ECFA 打造黄金十年，正式宣布台湾进入后 ECFA 时代。记者台北、高雄综合报道。